Hello，大家好，我们又见面了。今天我想和大家一起探索和聊一聊，就是派的，也包括就是区块链、比特币的现在的过往的一些背景。我们拿派和比特币相对比一下，其实它们之中有很多就是相似的地方。就比如说，现在有很多派友们手中有大量的派币。最少也有几千、几万、十几万的人，这样的人也有不少。但是，如果我们像那个第一个拿比特币进行交易的人那一样，比如说现在外面有一个披萨，3500个币，你愿意去交换吗？其实我想说的重点不是在于你去交换这3500个币，我想和大家聊一下这3500个币到底会走向哪里。我们拿3500个币从我们的手中交换到披萨店的老板手中，那披萨店老板他会将这些比特币什么时候出手呢？你比如说3500个币，兑换一个披萨，一个币连1美元都不到。那如果他拿着币让那个币涨到1美元、5美元、10美元，那离现在的价值5万美元有着天差地别的这一个价值。所以说我想和大家就是阐述这样一个观点。财富自由、价值投资其实就在我们身边，也就是一个投资的一个风口，只是他们离我们很近，只是我们没有机会把握住。其实风口这个东西，它是一个好东西，它在我们每个人的身边。普通人的梦想就是抓住这个风口。如果你抓住这一个风口，就可以让你少奋斗10年、20年。但俗话说得好，站在风口上，猪都能飞起来。但是普通人遇上这个风口，又有多少能够把握得住？不知道大家对那个夏洛这个电影还有没有印象？夏洛给他的好朋友提的一个建议，就是在北京的买一套房，600块就是买一平的价格买入。但是他只在800元的时候就把它卖了，说等着价格上涨的时候再买回来。但是等着价格下跌的时候他再买回来。但是北京的房价就一直上涨，到现在郊区的房价也就好几万一平，一套房最少也有上千万，而且也是郊区的房子。好了，我们把话锋转回来，继续说这个风口的问题。如果普通人遇到风口，在原有的能力和努力程度上不变的情况下，他的收入会成倍的增长，甚至会几十倍的增长。接着风口的话，我们继续聊过往的10年有什么样的风口。我可以说就有2个比较明显的一个风口，第一个是房地产，第二个是互联网。就简单的说，如果你在过往的10年买入了几套房子，但10年间，如果你将它房产变现的话，你肯定实现了财富自由。如果你入行到互联网的话，那你如果不做流量 UP 主，比如说博主、网红，那你现在就是继续当一个打工的人。那我们继续说这个，对于风口我们该怎么做？在风口的面前，我们需要做些什么样的准备？实话实说，如果我们以过往的人来看，我们就可以知道每一个风口在哪里，每一个风口我们该做什么，究竟能够做到什么才能够实现风口。但是
能够撞上风口的人，看到苗头的时候果断的进行杀入，这样的苗头才能够成为真正的一个风口。但是你觉得下一个风口还没有出现，其实它早就潜伏在你身边，只是你还没有发现。当然了，就算你发现了，也见不得能够抓住这个风口。就比如说这些年的互联网的一些风口，比如说公众号、直播带货、抖音、视频号等等等。但是为什么出现了那么多的网红博主，但是你又一次次错过了这样的一个机会，这是为什么呢？其实人们都是想着在躺着赚钱，哪有这么好的事？没有准备好，但借口就是我还没有准备好，但这是一个非常低级的一个借口。有想法的人永远都准备不好。还有人说我知道这是风口，可就是我不会，但是得学，但是学会了之后黄花菜都凉了。风口也将不会是风口，只是你一个低级的一个借口。那我们说房地产一共繁荣了多少年？最少10年。直播带货呢，2-3年，但是现在好像也没有达到一个风口。归根到底的说，风口这个东西只是你想不想抓住。如果你想抓住它，离你很近；如果你抓不住它，它又离你很远。那再比如说，我们现在都有自己的主业工作，也有自己的客户关系，但每天忙忙碌碌。但是有一件最重要的是，我们只是一个打工的人，没有真正的去了解参与，没有真正的了解参与，只是我们是在这个链条中的一个浮尘，只是完成了我们一个拧螺丝的一个步骤，但是我们有看到在这个链条上的所有螺丝是怎么拧动的。你只是简单的想要参与了解，没有真正的去做，这个也就是我们普通人和成功人之间的一个小小的一个差别。然后在这个风口也不是什么特别的稀奇，我们只有透过它的外表的现象，看看它是如何的运作，我们才能够把握风口，一直站在一个风口上。但接着前面的风口，如果我们现在所有人都站在风口上，你信不信？有些人是不相信的。但是为什么很多人都不相信？因为我们所有人都站在了风口上，那么多的人，所有人的条件都是一样，但是为什么有的人就实现了财务自由，有的人是没有？那比如说，从改革开放以来，只能说是一部分人实现了小康，一部分人实现了大富裕。那如此多的人，有的人实现了富裕，有的人实现了温饱小康。那你觉得这个风口离你有多近，也有多远，又有多远？因为你觉得你和周围的人没有什么区别，没有拉开差距，也没有高人一等，但是你还是觉得自己穷，只是那些和你就是有拉开大幅度的人的贫富差距，你才认为是他们抓住了风口。但实际上能让所有人能让普通的人抓住风口的，能让发财的风口，那才是真正的风口。虽然你不这么认为，我们中国就是说我们中国其实都在一个风口之中。你可以想象一下，你的财富增长速度远远低于周边的国家，那你和周边的国家周边国家的一些那个公民也就拉开了一些贫富差距。但是你觉得是你的能力着重，还是你的抓住了风口？那我们聊聊以后的事。如果说以后的风口，也就是我们国家的强大，一个国家的发展。然后你现在比较流行的说是权益性投资，也就是说就是在股市之中进行价值投资，把握住一个
相当长的周期的投资的机会。但是你仔细想一下，虽然说在相当长的一个时间内，你可以抓住，如果你抓住了，它就会是一个价值投资。但是这个长的时间你能够把握住吗？那我们又比如说一只股票，比如说以茅台为例，最早关注的时候，它股价有100元，但中间的波动也是非常非常大。近期最高的时候，它已经达到了两千元一股，但是现在又下跌到1400元。但是你如何划分这个相当就是长期投资的这个一个区间，你没法进行判断。所以说，机遇也在你身边，但是你没有抓住。其实股票这东西也是和你就是那我们继续说下一个话题。现在的就是大环境就是人口不断的，虽然人口就是增长的缓慢，但是也有增长。进入到人口红利的时代，赚钱的逻辑已经从房地产转变到的金融，但是房地产的市场现在已经开始不温不火，我们的家庭的资产也将是在房地产的一个占大头的一个比重，转变到一个就是过半吧，也就是50%的这样的一个比重。剩余的资产相对于应该是将转移到权益性的资产。那比如说对于派币这个东西，我们可以将它比作是一个权益资产的一个投资。你就比如说刚才说的披萨，3500个币的披萨，披萨店的老板可以自持，也可以逢高就是卖出。但是我们考虑到长期投资，有些人会建议你就是长期持有，但是在这中间的某一个时间，你肯定会考虑到它的未来的增长价值会不会继续上涨。我们是要考虑将它变卖，还是继续持有？这不是一个技术问题，也不是一个哲学问题，这是一个人性的贪婪的问题。如果你就是逢高就卖，你只是做了一个波段，赚取了一部分的差异，这增值部分。但是如果你继续持有它增值到1000、2000，如果升值到1万，那么你还认为它是一个做了一个波段，那它就是一个价值投资。但是如果涨到1万，那你会怎么对待它？你肯定是会继续持有。但是如果1万元之后它继续下跌到5000，那你还会继续持有吗？当然也是不会的。所以说我们现在做好的一件事，就是每天就是点击派币的小闪电，增加我们的币量。以后的事，这样以后再说吧。